今天带你们看看，赶上海岛100年难得一遇的大退潮。猜猜今日份大部队总收获，一共卖了多少马内带回家？姐，100年不遇的大潮叫咱俩赶回去了，这边全推出来了。这边的酱头哈，我都没见过，这么些年没见过长什么样。推出来看了，里面也是有些小片丁。姐，哎，片丁现在入不了我眼了。我现在脑瓜里就2个字儿，大陈。我要扫描。哎呀妈，这有一个，在这儿。大刺，咱们往那边走，捡大刺。看海边起浪了。哎呀妈，给自个隐蔽挺好，老铁，在这儿。你看，哎呦，又一个片丁，齁的姐，真是扑噜，一点不为过。看。你就一抓一把，扑噜一把，这个大片丁够不够大？太大了！看，我刚来老姊妹10来分钟，你看我捡了多少大刺？哎呀妈，今天大货多的呀！哎呦我的妈，难瞅瞅，一窝5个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到这儿5个。老姊妹们，一窝5个，看，全上岸了，5个。我姐在呼唤我，这边有大刺，老姊妹们，慢点啊，带你们看看大刺在哪里，在这儿。哎呀妈，一半也看不着，哎呀妈，缩在这个壳里边，这哪看？周围全是片丁的，看这儿，哎呦妈，齁的。前天赶海就是一把，一扑噜一把，看片丁都有多少啊？一抓又一把，这边还有一个刺在里面。今天潮水推的大，平常一哈都推不出来。看这是什么？这是黄金螺，小时候。这个水洼里还有个螺，你们看的不太清楚，可能在这儿。海边此时哈起浪了。刮风起浪了，今儿个水坝里老了姐，全是刺。我天天哈走哪，想着大刺就能遇到大刺。老姊妹儿，咱们天天哈就想发财了就发财了。这边有一个，看看，2个，俩睫毛都毁了。姐，你看那是不是？这顶上站了一个，和教室一样的颜色，没看到吧？它隐蔽的很深了，在这儿，隐蔽的很深。又偶遇了我的幸运星哎，老姊妹们，看看这个颜色好看吧？真好看，放这儿。哎呀妈呀，姐，一次意外都没有啊！只要是遇到我的幸运星，他就指引我捡大刺。来了，我来了，看大刺，老姊妹们，这个刺还不止一个呢。石头一半，你看啊，这边2个小的咱不要了。哎呦我的妈，买1送1姐！哎呦我的妈，看没看到？这有一个。哎呦妈，细的等等，大石头都没吸起来。你说它吸力多大？咱天天说扣不动它，一半人扣不动。看，又一个，这里面还有2个。哎呀，每次看幸运星就是这么的幸运。看，哎呀妈！一窝目击之处，老姊妹们全是些片丁的，全部给带回家，跟楠楠回家吧。好，哎呀妈呀，这边有2个大刺，我都没想捡大刺嘞，意外发现呢，看看，再捡片丁呢。你这天天这么样好吗？你不得雨露均沾吗？对不对？怎么就独宠我一人呢？哇，这里面有好多，看，走，听个海浪声。你看看，一溜排全是旱丁，没有别玩意儿。哎呦我，看，都扎在缝里。他们也聪明，都知道上岸避风。一把一把。哎呦哇，海边偶遇勤奋的大大了，都来赶海呢，都赶不少。10点大片丁回家，这大片丁都挺大呢。哎
哎呀妈，这里面还有一个刺，你看我的小眼睛好不好用？看，给咱们看看小片丁窝呗。哎呦我的妈呀！走走，一窝又一窝。看，潮水慢慢哈往下越推越大。哎呀妈，又一个大刺。看，刚才咱们没有看到那些东西都叼出来了，在这又一个。请等咱来捡，咱就是雪这边还有一个。我又看到了一个，它扎在壁里边。看，你要不仔细看都看不着它，全在这底下。在这捡捡螺，看我发现了个什么？大大，看我发现了个什么？哈哈，还袅袅的海参。哈哈，又发现个大货，又一个大海参，海参。哎呀妈呀，3个大海参，咱就是学呀。目前捡了3个大海参，难瞅瞅。看看海边的人逐渐多起来了啊，没有别引全家进去。妈，小水腕儿，这么大的小水腕儿还2个呢，你就学，谁能想到？哎呦我的妈呀！捡就碰到刺，好吗？怎么这么些？有包袋儿了。你看这种小水腕里哈，这个刺有包袋儿了，怎么样？啊，难都学学。海边起浪了，看看咋了？天哈，感觉要下雨。爸，你猜我赶到2个什么东西？给你看看。妈，我还捡了那么一筐刺呢，瞅瞅。越走越走呢，还叫我别捡了。哎呀妈呀，都叫浪给抢出来了。捡完最后一个咱就走了啊。看看王老大，这个大桶这么多，马上要捡满了。哎呦我的妈，它里面大刺还没少捡呢。啊，我这也行啊，还捡3个大海参捡。此时哈，海面上的人还挺多呢。我们不赶了，因为起风了，可能台风要来了。为了安全起见，我们就要回家了。俺们也捡的不少，老姊妹儿，看看，小怕菜楠楠今天都没包头，你说里面都是货好。王老大，满载而归吗？满载而归了。带咱们看看今日份3锅，老姊妹们老了。妈，你看看，妈。今儿3个大海参啊，2靠大刺过不过瘾？一把一把的，老玩逼了今天。我们现在要把这些螺中的大刺跟片丁分开啊，一会儿打算去给卖了。带咱们看看今天能卖多少大洋。那看看，狂风大作了，海岛里现在出发了，开上大奔，准备去卖海螺。今天去卖玻璃的人，老姊妹了哈，能选罢了，因为今天这是100年一遇的大潮，忒老大了。咱们到了，这桶里是些大刺，哎呦我，挺沉，我拿吧。不通过这样的筛子啊，筛成不同大小的。小刺9，老姊妹们，猜猜今天多少大洋？哎呦我，Nice。